我这个小洗衣机坏了，这个管儿嘛，丝丝漏水，不知道是风化了还是让耗子给磕了，让我爸给我修一下。这个，哎呀妈呀，瞅瞅坏，这个管儿现在不能用了，让我爸给整一下子。爸，你看看这个洗衣机这个管儿能不能修了？能整啊？能整。它这个漏的实在是太严重了，像这块全都漏了啊，不能用了。搁这块绞折，搁这块绞折，这块漏了，底下这块不漏，这块也漏啊。搁这块往上接就行。这轱辘还不能扔呢，好往上挂呀。有管吗？有。这里面有。这工具箱啊，这块再搁这块接上。哟，这块不行啊，这块不行，我找来一根绿管，这个有点粗点，掏不进去。粗啊，这个。粗。看这个，这和这块小。这是绿管，这绿管，哎呀，这绿管正好，哎呀，这绿管正好。这有没有用啊？这绿管啊？没用。这就往里拧，好像就能拧。能拧上吗？能拧也不行。也得缠上吧？缠上。偷，一掉试试。耗子能磕这玩意儿啊？掀子磨牙都是。应该是耗子磕的。是。真是耗子磕。是不是？我寻思风化，不是风化。那磕那老些小眼儿。妥了，这行了。哎，这回呢，你看水过来还不漏水呢，是吧？搅一拧。哎，刚才那块不搅好了啊？不搅好，直接插里头啊？对，直接插里拧里头。不是，这个头这块就不要了呗。刚才不，你不要，你这轱辘你不得往这上挂吗？你没有这玩意儿挂，那没有挂。绑个铁丝儿呗。不行，这玩意儿好，还是这玩意儿好。正好。就这地儿，我给它缠上了，就不沉了。这回没事了，这放着也没事了。这回啊？这回没事了，我这回给缠上去。妥了，这回妥，这回妥，这回妥。这回是。能使。这回快点水，倒一下看呀，这真大个洗啊！哎呀妈！薄衣服能洗好几件呢。就放上去看看，漏不漏？这样就是不漏。哎，好了，两块都不漏。不漏。真行，这样就是确实不漏了。行，修好了，完全 OK 了啊，一点都不漏了。